咦，这节的音符怎么变成6、7、8、9、10了？这简直太有意思了！诶，不对，这一下子怎么又变成了一只打瞌睡的小鸟？一睁一闭，哎，快看，它这个造型又不一样了，这是在假装睡觉吧？小伙伴们，你们知道它是哪一个节的音符吗？一只瞌睡鸟居然被音乐给吵醒了，一上一下的，这是被音乐给震的吧？这些表情包简直也太搞笑了，让我们看看它下一个又会变成什么造型。这下真的要睡着了，但是一会儿又睁开眼睛，这是在干嘛呢？是偷偷的在看谁？我觉得它有点像大树先生耶。我们看看下一个新的造型，它是一只红色的鸟，哇，它是愤怒的小鸟吧？但是它也睡着了，估计也是在假装的睡觉。这一只红色瞌睡鸟太好看了，太可爱了吧？还有这一只黄色的，它应该看起来像我们的西蒙，但实际上它也是一只瞌睡鸟。哇，这个绿色的，那这个绿色应该才是大树先生吧？不对，是我们的兰姆。不对，颜色有点不太对劲。这一个像不像我们平基呢？它也是一只瞌睡的小鸟哟。感觉这些造型太萌萌呆呆的啦。哦，我知道了，它这个有点像我们的接吻，颜色对得上。哇，这些五颜六色的瞌睡小鸟简直也太可爱了，简直就是我的心头爱。这个紫色的那应该对应的就是我们的德普勒啦。但是它怎么还在睡觉呀？好家伙，瞌睡小鸟变成了数字1，它还直接转圈圈，爱的魔力转圈圈。哇哦，这数字2居然还会弹吉他，这简直也太多才多艺了吧！它又变成了数字3，你快看，它的身体上面有3个小圆圈，1、2、3。这个数字4那就更加有趣了，快看它头顶上的4个头发。你们知道它为什么叫5吗？快看，它弹的吉他都是五角星的，眼睛都是星星眼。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这个数字6也太搞笑了吧！来看看数字7，哇哦，彩虹颜色的，赤橙黄绿青蓝紫。数字8，它的眼睛有8个小角，所以它叫8。你们知道这个数字9为什么叫数字9吗？还有一个10，还有2个星星眼，所以叫做数字10。伙伴们，你们喜欢瞌睡鸟还是这些数字呢？